Hello，前几天有评论区留言让我谈一谈养老三支柱啊，让我从底层给大家拆解一下这个养老的经济来源。那今天大魔王就给大家好好来拆一下这个三支柱体系啊，这就像支撑我们退休生活的三个顶梁柱啊，就是哪一根弱了，可能这个大厦都不太稳。那第一支柱呢，就是基本养老保险，也就是大家非常熟悉的社保。那这个是由企业和个人共同缴纳，国家来兜底啊。它其实是我们大家退休后的一个基本盘。那在中国呢，基本养老保险其实覆盖面非常广，是绝大多数人的一个主要依靠啊。但是目前其实也是面临替代率下行、人口老龄化带来的一个巨大的支付压力。那首先，全国目前平均的替代率在40%到50%左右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退休前月入1万，退休金可能只有4000到5000。那一线大城市可能还略好一点啊，但是整体趋势还是这个替代率是在下降的。那对比发达国家，比如像美国或者西欧，其实社保也是很重要的支柱，但是通常只是非常基础的保障，他们更多的还是依靠后面的2根柱子。那第2根柱子呢，就是企业年金，也就是单位给的福利包啊。那企业和职工共同来缴纳，或者说企业主要来承担。那在中国呢，就是第2支柱的覆盖率真的是非常低，主要集中在国企、大型金融机构，包括一些机关事业单位，还有极少数的这些外企啊。我自己曾经在一个世界500强，其实也是没有企业年金的。那对于绝大多数民营企业或者说中小企业员工来说，这根柱子几乎就是完全是缺席的状态啊。但是在发达国家，企业年金的覆盖率是非常高的，往往是养老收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来源。比如说在美国，大家都听过这个401k 计划，对吧？非常普遍，员工的参与度也是很高的。那第3个支柱呢，就是个人养老金，说白了就是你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啊，那完全是个人自愿参与缴费的一个养老金储蓄计划。那在中国呢，2022年其实大家都知道推出了这个个人养老金账户啊，其实就是这个层面的一个很重要的制度设计。那个人养老金在中国确实刚刚起步啊，国家也在通过税收优惠鼓励个人去缴存、认购各种商业养老保险。那但是在发达国家，个人养老金其实非常成熟的，高度发达，是养老收入的一个非常核心的支柱之一啊。那我也参考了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的一个数据，就是2024年中国养老金3支柱的这个占比分别是大概75%、18%、7%。那跟发达国家相比，我们的第1支柱75%，其实真的是占比过大，第2、第3支柱其实是严重发展不足的。然后我们如果对标，比如说美国来看的话，美国的养老金3支柱大概是40%、35%、25%，那日本大概是55%、30%、15%，那他们的结构明显更加均衡啊，就是非常有利于分散这个养老的风险。那我自己觉得发达国家之所以能实现比较高的退休生活质量，其实还是他们的第2、第3支柱非常强大，他们的个人从年轻的时候就深刻理解为自己的养老去负责，大量配置商业养老保险。那我们呢，还是过分的依赖国家的这个第1支柱啊，那依赖第2支柱其实对大部分来说是很难的，所以说最终能依靠的也就是自己了，就是第3支柱。我们的父母这辈的确还是享受到了国家大包大揽的这个福利啊，但是很可惜，现在人口正在加速往少子化、老龄化转型，国家现在其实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啊。所以说，放弃幻想吧，自己给自己多强制储蓄一些养老钱，毕竟老有所养是每个人最后最朴素的一个愿望吧。好了，今天就说这么多了，拜拜。